Hello，大家好，这里是 PPT 金融 Michael， 今天是2017年7月29号星期六，中午的12点42分。那么在开始今天的这个周末研报之前呢，我们不妨先来回顾一下上一周的这个整个市场的这个走势。那么首先的话呢，咱们就先来看一下主要的股指市场。标普的话呢，本周是轻微下跌 0.02%， 基本上等于没有变，对不对？然后纳斯达克指数本周的话下跌 0.21%， 其实也没有怎么变，对不对？然后罗素下跌 0.46%， 那么这个就是比较明显的一个下跌。而道指本身呢，其实本周的话是上涨的，不知道道指的话本周是上涨 1.21%， 大家可以看这一栏，对不对？道指本周上涨 1.21%。 那么也就是说四个指数里面三个收跌一个收涨，那么其实道指得益于这个波音这个财报非常非常强势，波音的话跳涨 10%， 这其实在波音这种股票上面你看到跳涨 10% 的话是非常非常罕见的一件事情。那么所以说这个这边那边的话就极大程度的是推高了这个道指。那么大家也要知道道指的话它是根据这个价格这个高低来进行整个指数的这个权重的这个排序，所以说波音作为在道指里面market cap 就是那个价格特别贵的一只股票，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话波音 BA 在这个地方嘛，对不对？它是241块钱的股票。那么以前的话呢，高盛是里面最大的一个 market cap， 但是这次波音财报跳涨之后呢，波音一跃就成为了这个道指里面权重最大的一个。那么之前的话这个 Triple M 这个 MMM 也是里面一个权重比较大的一个东西，它是以前也是200块钱以上的，不过就是最近的话表现非常非常差。所以说其实整个道指的话就是在看这三家公司的这个脸色， MMM 这个 BA 还有这个 Goldman Sachs 这三家公司，好不好？那么然后回到这个 Core Board 上面来，那么我们这个罗素的话本周的话是下跌 0.46%， 也就是说小盘股这边的话依然是比较弱势。那么原因的话呢，待会我会跟大家详细的这个解释。但今天我们主要来说，我想跟大家阐述一个事实，就是目前的这个市场有多么的这个脆弱。在上周的时候在这个短期预测里面，我想跟大家说过，我觉得这边这个 pullback 到这边来，然后往上走的话应该是能够到这个阻力区间里面去的。那么确实也是这样子。那么本周我们到底看见了什么事情？ OK， 本周周一的时候 Google 发了财报，对不对？ Google 的财报你很难说它这个财报有任何的不好的地方。其实财报好坏真的是跟财报后的这个股价走势没有太多的关系。那么然后星期三那我们看见了 Facebook， 对不对？然后星期四下午的话就是这个 Amazon， 对不对？那么你可以看到整个纳指在 Google 跟 Facebook 两个就是势均力敌的情况下，就 Facebook帮助这个纳斯达克往上走，那么 Google 的话拖累了一点点，那么所有的这个眼光就集中在这个 Amazon 的身上。但是你看一下 Amazon 一个财报的 miss 对 Nasdaq 整个 Nasdaq 带来了多大的一个伤害。咱们这里的话转换过去看这个 Nasdaq 这个期货，那么这边 Nasdaq 期货的话我把它切换成一个15分钟的图。那么Amazon 是在这个星期四下午的这个一点钟这个、后面出了财报，对不对？你可以看到从这一个 bar 开始， OK， 从这个 bar 开始 Amazon 的这笔财报对整个 Nasdaq 造成了什么样的一个影响，对不对？咱们可以来看这里，这个地方我先把这个地方这个 open mark 这个 open， 对不对？然后再 mark 这个就是这个 after hour trading停止之后的这个低点， OK， 光光是 Amazon 一家就把整个 Nasdaq 从这个5915这个地方拉到5867，这次将近有50点这样的一个跌幅，
对不对？这只是一家 Amazon 而已，好不好？这只是一家 Amazon。 那么你们要真的是要考虑一下，下周我们有一个市值比 Amazon 大一倍有多的公司，哪一个公司？ Apple， 对不对？下周咱们有这个 Apple 的这个财报啊。 Apple 是作为目前世界上市值最高的一个 公司，它在这个标普排，这个标普的权重里面排名第一，然后在这个 Nasdaq 里面同时也是排名第一的一个权重。所以说 Apple 下一周的表现，我觉得会给 Nasdaq 带来比这个本周三个，就是 Facebook、Google 还有 Amazon 更大的影响。 OK， 从目前的这个期权市场上面来看，市场参与者们也是正在定价这次的这个Apple 的这个财报，把它定义为这个非常非常高的风险。为什么？大家可以看这个地方，我们在这里一样的用 think back 回去看上一周这个 QQQ 它的这个期权定价，然后我们走回去上一周，就是说这个22号吧，好吧，走回去22号，然后我们往前看一周。那么在过去的这一周里面，它的定价 OK 是2.04，看到没有？2.04，12%左右的这个12.5左右的这个 vol。那么这是上周周末的时候，那你们可以回去翻上一周的这个周末研报，那我也在里面提过了。然后到了本周周末，一样是剩下6天，也就是一周外的这个期权，隐含波动率飙升到了14.61，然后它 price in 大概是2.27的这个 move。OK， 所以说目前QQQ 期权是这里面的这些期权参与者们，这市场参与者们认为，很简单的就认为苹果财报一家的这个 risk 远大于 Facebook OK Amazon 加上 Google 这三家公司的这个财报。Alright，so 现在，所以说目前的话，目前市场的话，确实是把这个苹果的这个财报看得非常非常的重。那我们来看一下苹果好了，苹果这边把它切换到一张日线图上面去。那你们可以看到，苹果这一边从这个 technical pattern 来上面来说，走的确实是非常非常的烂。从这个高点到这个低点，对不对？咱们用一个这个黄金分割的这个回撤，那么碰到这个 78.6 的这个位置之后就开始往下跌，那么这经常会预示着一个有可能会走出一个 extension， 也就是说从这个位置往下走出一个 extension 到这个13899啊，到这个 134.91 135 139这两个位置上面来，也就是说会打穿前面的这一个低点，一系列的低点，然后到这下面去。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就像我说的这样子发生的话，那么很有可能下一周 Nasdaq 里面，就是 QQQ 里面，会有着非常非常严重的一个风险。OK， 那么我建议就是说，大家如果说持有这个科技股 exposure 非常非常重仓位，有这个科技股上面的这个风险敞口的这些观众朋友们，我建议你们还是要在趁早在周一 OK 的时候进行一些风险管理，因为 Apple 的这个财报在周二就发了。那么周二之后，我可以说吧，这样说吧，Apple 的这个财报在周二发，在周二，那么它的这个影响将会在周三带来，好不好？它的影响会在周三表现出来。那么如果说周三该天所有的科技股遭到抛售，就是这五家公司Pharma、Facebook、Amazon、Microsoft、Apple 还有 Google， 如果说这五家公司在周三遭到抛售的话，那么周四周五就会变得非常非常难看。OK，
周四跟周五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难看。所以说 Apple 这个作用在这个股指上面的话，在周三其实杀伤力是非常非常强的，因为周三的话属于一周的这个中段嘛，对不对？一周的这个中段的话基本上就会为该周的这个尾段敲，就是定下一个基调， OK， 就定一个调。那么如果说周三我们 sell off， 对不对？然后周四，然后后面你看我们经常能够看见的周三 sell off， 然后盘中 bounce 一下，对不对？然后周四怎么样？周四早盘再卖， OK， 再卖的话，那么周五就不会有人想拿着头寸过周末了， OK。 那么周五的话就会变成一个bloodbath， 就是血洗， OK。 然后 come Monday margin call Monday， 然后这就会变成 一系列的这个连锁反应。所以说这一边的话真的大家要注意 Apple 这边这个财报它对于 Nasdaq 的影响，我觉得不仅仅是下一周， OK， 这个影响有可能会很深远， OK， 有可能会怎么样呢？就是说把这个 Nasdaq 直接在两三天之内 pull 到这个缺口里面来， OK， 然后下面补完这个缺口之后，然后有个 modest bounced， 然后 bounce 完了之后可能继续往下走，当然这是很后面的事情了。但是本周的话呢，其实最大最大的风险事件除了 Apple 之外，我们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non-farm payroll。 周五就会是美国的这个非农。那么周五非农的话，其实你考虑非农数据对于现在美国货币政策的制定以及这个经济情况的这个反应来说，非农数据是已经向好了很久，对不对？就是之前的这些非农一直都是超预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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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如果说 Apple 在星期三没有能够发出一份很亮眼的财报，就不是说它的财报不好，就是不能亮眼罢了。然后如果因为这个而盘后的这个股价 Apple 暴跌的话，那么就会对整周的这个后面定下了一个基调。到时候无论是什么 news，OK， 非农无论是什么 news 都会被认为是 bad news， OK。 那么到时候的这个市场，整个市场的这个 sentiment， 市场的这个信心就会扭转，那么就 无所谓这个非农到底是 beat 还是不 beat， 因为到最后市场方向是市场自己选的，你看新闻也只是看新闻机构给你做出的解读罢了，对不对？你说非农 beat 为什么这个股票会涨呢，对不对？就是说因为经济基本面向好呗。那为什么股票会跌啊？那是因为这个经济基本面向好可能会引来这个美联储的这个更加快速的这个加息以及更加激进的这个缩表行为，对不对？那么市场的这个风险偏好消退，那两个方面怎么讲都讲得通。所以说媒体的这个解读我觉得就是茶余饭后看一看，对不对？真正这个市场怎么走还是要看市场自己的这个意愿， OK。 那么 QQQ 现在的话这边隐含波动率非常非常的高啊。然后这边的话想跟大家提个醒， QQQ 作为这个科技股， OK， 科技它比这个 S&P 的这个隐含波动率高是正常的， OK， 它大于 SPX 这个 S&P 这个 IV 是正常的。为什么？因为QQQ 代表是这个 growth 增长系列的这样的公司嘛，那 S&P 的话里面有很多蓝筹，蓝筹的话是很稳定啊，估值很稳定，然后现金流很稳定，然后派息什么的，就是它的股价都是很稳定的东西，所以说 S&P 那边的这个隐含波动率不高，这也是情有可原。但是当你看见 QQQ 的隐含波动率竟然比 IWM 还要高的时候，那你就需要给自己提个醒，对不对？IWM 是什么？ Well， 简单的说 IWM 就是 trash， OK， trash 垃圾， OK， junk 一堆小盘股， OK， 就像这个国内中小创一样的一堆垃圾。那么这一堆垃圾里面为什么垃圾的这个隐含波动率竟然会比拥有这么多优质资产优质公司的这个QQQ 隐含波动率还要低呢？那么你就得自己提个醒了，对不对？ QQQ 现在的话是在 14.61， 而 IWM 则是在 12.84， 然后
你可以看啊，本周的话，我们是看到 IWM 下跌，对不对？IWM 下跌，然后 QQQ 持平，没有怎么变。所以说这边的话，或许会有个 trade 可以让我们做，怎么做这个 trade？ Well， 我们可以去 short QQQ 上面的这个 premium， 就是去卖 QQQ 的期权，然后去买 IWM 上面的期权。OK， 我们是说期权。那么这样子的话，有什么样的一个优点？那这个优点的话，就是说我们博 QQQ 的隐含波动率被高估，而 IWM 的这个隐含波动率被低估。那么同时的话，也是，在博这个 QQQ 跟 IWM 它们隐含波动率之间的这个关系，能够回归到一个平均水平上面，就是说 IWM 上面的这个隐含波动率会高于 QQQ 的这个隐含波动率。好了，那么既然我们讲了这个 QQQ 上面有如此多的这些风险事件，那么我们不妨在本周的这个 Trade of the Week 里面看一下我们如何去应对 QQQ 上面的这个风险事件。那么下面我们就来看 Trade of the Week。OK。现在我们进入本周的这个 Trade of the Week。那么本周的话，我们能够预见到的风险事件有两个，第一个就是苹果的这个财报，第二个的话就是周五这个非农。那么苹果的这个财报的话，将会为本周定下一个很大的一个基调，就是说，OK，到底就是这个 Nasdaq 还行不行？它还能不能继续往上走，对不对？那么这也相信也是大家心里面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很大的一个顾虑吧。那么现在的话，咱们就来试着看一下，我们能不能有某种方法，就是不用付太多的钱，但是却有很好的一个对冲的这个效果。OK，而且如果 Nasdaq 往上走的话，我们不会亏，我们不会亏钱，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策略？那么答案的话是有，但是首先的话，我们先来看一下，本周如果说 Nasdaq 要往下走的话，它最就是比较合理的猜测，它会走到哪里去？那么现在的话，咱们先把这张图，OK，先把这张图，我们先清理一下。好了，清理完这张图之后，我们从这个上一次的这个低点到这个高点，那咱们来做一个这个黄金分割的这个回撤。那么从这个低点到这个高点之后呢，那我们拉出来一条线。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话有几个回撤的位置。那么第一个回撤的位置的话呢，就基本上是在星期四那天就被碰到了，所以说我们把这边把它去掉，然后现在我们留下三个 level，就是这个0.5618，还有这个78.6的这个地方。那么是还有另外一点的话呢，就是我们可以从这个地方这个低点，OK，这个低点到这个高点，让我们来做一个这个 extension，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扩展位会到哪里去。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基本上可以把这个78.6的这个位置抹掉，对不对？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位置里面，比较密集的两个区间，来，咱们来看一下，比较密集的两个区间，一个是10488到这个1014064，对不对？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这个13968到这个13897左右这个位置，这里的话刚好就是这一个缺口，OK，这个缺口的话是从这个。到这个地方吗？这个缺口的这里面，所以说我认为本周回到这个缺口里面的这个可能性还是比较高的。那么如果说我们本周看这个缺口被补，就是说如果下跌，我们就看这个缺口被补的话，那么我们该怎么去构建我们的这个期权策略呢？第一，我们是不想，就是说不想让这个对冲的这个头寸。吃掉我们太多在这个股票上面的这个盈利，对不对？就是说，如果它这个 Nasdaq 往上走或者平着不动的话，那么我们这个对冲是不应该亏钱的，对不对？是不应该亏钱的。那么如果它往下走的话，那么这个对冲应该需要怎么样赚钱，对不对？要需要赚钱，要需要有这个正的这样的一个盈利来。抵御我们的这个做多的这些股票上面的亏损，对不对？当然，它是不可能完全覆盖，是绝对不可能的。完全覆盖这个事情是不可能的事情，但是只是说减低损失，
对不对？减低损失。好了，那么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就有一个目标，就是说我们的目标的话，例如说是在这个139这个位置，就是说 QQQ 如果说在本周下跌到139这个位置的话，我们有什么样的一个策略可以让我们进行一个对冲。好了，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今天给大家介绍的这个策略叫做 Ratio Spread。那么这是 Ratio Spread 里面的一种，我们把它称之为 Back Ratio。 那么 Back Ratio 的这个特点就是你在开仓的时候你可以收到或者说完全不付权利金， OK。 那么然后呢，它的这个方向如果方向是反着走的话，那么你这边的话你是不会有任何的这个亏损，甚至可能可以拿到这个权利金。但是如果说你的这个方向是这个抓对了的话，就是说本周的话我们抓的是下跌，如果方向抓对的话，那么这边的话会有一个无限的一个利润的这个可能。 Alright， 所以说本周 Trade of the Week 我们将来讨论一个在 QQQ 上面的一个 Ratio Spread。 时间方面的话，我们选择20天，选择20天的这个原因并不是因为我们要把这个东西拿20天，但是我们需要它里面的这个 Delta 还有 Theta、okay? 还有这个 Vega。 因为时间越远的话，这个 Theta 就小，然后 Delta 的话小，然后 Vega 的话很大，也就是说我们可以从这个隐含波动率的上涨上面获利。首先那我们就打开这条期权链，我们来看一下好了。这边的话策略的构建方面，我会选择使用一个144这边的这个期权， OK， 144的话，然后我们会卖一个144，然后呢我们去这里面买两个这个141。那么首先这个 spread 做出来的话会是这样子，卖144然后买两个141。现在的话你需要为这个头寸付 0.04， 也就是4块钱每份， OK。 那么这个策略的分解是什么样的一个部分呢？就是其实是我们是在卖一个141跟这个141跟这个144的这样的一个 vertical spread， 然后用这个卖这个 vertical spread 拿到的钱咱们去买一个141的 puts。 所以说整笔策略的构建就是卖一个144然后买两个141 puts， 这边全是 puts。 那么这样的这个策略有什么样的优点？优点就是如果 Nasdaq 决定性的上行，就是因为苹果的这个财报非常非常亮眼，然后大家觉得这个纳指继续上攻的这个希望又有了，对不对？那么去疯狂的去买苹果的股票的话，那么纳斯达克就会被这个气氛所感染，所以说就会上行，对不对？那么纳斯达克上行的话，你这个头寸最多能亏的钱就是四块， OK， 你就不用管它，你最多能亏的就是四块钱， OK。 那么如果说纳斯达克因为苹果财报令人失望，然后盘后大跌，然后第二天星期三星期四星期五，然后市场的这个情绪极度悲观，然后 Nasdaq 暴跌的话，那么这个头寸的话也会给你带来很丰厚的这个利润。那么咱们去这个 Analyze tab 里面看一下。那么首先的话，这边我已经 build 了一个，所以说这边把它关掉一个。这边的这个模拟， OK， 我们来跟大家模拟一下这个状况。首先的话，这边你们可以看到，如果说什么事情都不发生，然后我们就平平稳稳的度过下一周的话，那么这边我把时间拨到这个周五嘛，对不对？那么价格的这边143.88，然后现在这个 QQQ 在143.84，对不对？那你可以看到，如果什么事情都不发生的话，我们这个头寸 OK 会有大概26块钱左右这个亏损。但是随着这个时间的这个推移啊，看随着这个时间的这个推移的话，那么其实这个损失是可以忽略不计的，因为我们不会把这个东西拿到最后一天，对不对？那这是我们在目前 QQQ 143块8毛左右的这个模拟，在这个8月
八月的这个四号，也就是下周五。那么如果说苹果的这个财报很漂亮，对不对？市场很高兴，然后决定去买苹果的股票，然后把这个整个 NASDAQ 带上去了 2% 的话，那么你可以看到，如果说把它带上去 2% 的话，我们这怎么样？我们这个亏损 OK 一样的亏损，但是这个亏损的话是可以忽略不计的。为什么？因为只要你把它继续持有的话，你这个亏损就会就会变得，就是在这一边的话，你就基本上是不会亏任何的钱。但到行权日当天的话，你就只会亏你买这个头寸付出了这四块钱。那么如果本周NASDAQ 往下跌到，就是说这个我们预测的这个位置139附近的话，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是这样子，从这个本周收盘的这个位置，然后往下跌到139的话，那么这是减大概4.8块左右，对不对？减4.8块。那么我们在这边的话，我们做一个减4.8 ，OK， 减4.8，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到这个8月5号。8月4号这一天，对不对？如果说 NASDAQ 往下跌4.8块，跌到就是说这个下一周的这一个周里面，那我们这个头寸会为我们带来大概是57.34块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利润。OK， 那么如果说变成了一个就是比较大的一次调整，就是说我们例如说这边的话跌了 4% 的话，那么这个头寸将会为我们带来104块钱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对冲的这个功能。所以说这样的一个头寸 NASDAQ 如果往上走，你最多能亏的钱就是4块， NASDAQ 要是停在这里不动，你大概亏20块钱左右，对不对？而 NASDAQ 如果往下跌的话，你最多这边我觉得你应该可以拿到104块钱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对冲。 OK， 所以说这笔Ratio spread 其实就是为了去应对本周苹果有可能带来的这样的一个对股指的一个巨大的一个影响。 Alright， 所以说这一笔 trade of the week 它的这个本质其实不是为了让我们盈利， OK， 只是为了让我们在风险来袭的时候能够更从容的去应对它。好了，那么这就是本周的 Trade of the Week 构成，这笔交易的构成就是卖一个8月18号的这个月权上面的这个144 put， 然后买两个这个8月18号上面的141 put， 然后现在整体头寸的话你可能需要付出大概4块钱每份， OK， 再加上300块钱每份的这个保证金， OK， 但是这个保证金的话你是可以拿了回来的，所以说总体的话这个 cost 其实就是4块钱。所以说为了应对下一周的这个风险，我们必须要去做这样的一个ratio spread， 用来对冲来抵御这个风险事件。好了，这就是本周的 trade of the week。 那么下面的话我们进入到下一周的 market forecast。OK， 那么现在的话咱们进入到本周的这个 market forecast。 那么在上周呢咱们就说原油 OK， 原油的话会 pull back， 然后会有一个下跌的一周。那么在原油上面呢，这是 100% 错误。咱们可以看这张原油的这个图，原油这个图的话我们看到，为什么说 100% 错误，就是说因为原油在星期一放下一个低点之后就再也没有回撤过了，对不对？再也没有收红过。那么本周的话连续五天原油上涨，之后目前我们来到了上面的这个阻力位，位于49.76到这个50.21之间的这个位置。那么本周的话我认为原油有 90% 的可能都会 pull back 回来到这个47.61块附近， 90% 左右的可能OK， 会 pull back 回来到这个47.61块附近。所以说本周我依然会将
这个原油认为原油本周是一个下跌的一周，那么下跌的目标就是这个47.61块。那么如果说这个下跌的这个趋势比较强的话，46.77块这个位置我们也是可以预见到的。所以说本周看跌原油到47.61块啊，46.77块的话作为第二个目标。那么上周的话咱们谈美元指数的时候说到美元指数本周应该会有一个反弹 well 反弹来的非常非常的小，大家可以看到这个1、2、3下跌，然后第星期四反弹了之后，然后星期五又下去了。目前来说，如果说这个低点，如果前面这个低点守不住的话，咱们要放弃所有做多美元的这个想法，至少是在短期之内要放弃做多美元的这个想法。但是在这个基点没有这个低点没有被击穿之前，我依然认为本周我们应该能看到美元指数反弹。那么本周美元指数反弹的这个契机是什么呢？非农。我并不是说非农本身会让美元指数反弹，但是对于非农的预期，也就是说周三的这个 ADP 报告很有可能会带动美元形成一波上涨。但是这个或许说这个美国的这个经济并不像想象中的弱，对不对？或者是说有别的什么原因，或者是就是说美元的这个空头要平仓了，对不对？很多很多的因素不知道会是什么样子。但是从技术要求上面，我真的认为本周如果美元不能放下一个底部并反弹的话，往下美元可以走到90附近才会有比较像样的一个支撑。所以说本周依然是看美元指数向上反弹。然后到这个黄金这一边的话呢，上一周我们说了，就是上一周的话我们有这个区间在这里，这个区间的话上一周被强势突破了之后，我们说黄金很有可能会继续上行，对不对？继续上行一直到这个1281到85这个位置。我认为本周的话黄金应该还是会继续上来到这个位置之后才会放下一个决定性的高点然后往下走。那么也同时也就是说很有可能在本周的周三之前，美元这一边还会持续的弱势，然后黄金去碰这个位置之后，然后周三四五这样子然后往下走。所以说美元这黄金这一边的话，周初我会看涨到这个1285到1281，那么然后星期三之后 pullback， 然后这一波的这个 pullback 我会找这一条趋势线上面这个位置，大概可能是在1252左右作为这一波下跌的一个目标。 Alright， 然后的话就是国债了。国债上一周其实上周除了原油之外，其实其他的这一些观点都可以说是比较高的一个正确率。像国债的话，上一周我们说15502这个地方可能要到，然后国债本周的高点在这个15431，其实也就是差了三个 tick。 所以说说到这边之后就开始回撤，然后回撤的目标是在这个位置嘛。然后这边的话确实它也是回撤到这里了。那么下一周的话咱们就主要是看非农怎么走。如果非农向好的话，国债这边的这个收益率应该会持续的这样子走低，就是说我们很有可能会在这个周中的时候看到一波反弹。反弹之后，那么我觉得这一波的话应该是要走低的。 OK， 这边的话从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方向上面来看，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我们经过这么大的一次下跌之后，从这里这么大的一次下跌之后，现在我们是跌跌撞撞的，对不对？跌跌撞撞的在往回走。但在这个地方 pullback 回来之后，我认为这个 bear market rally
已经告一段落。所以说这边的话，微结构方面，我会认为是这样子的一个走法，会击穿前面的这个低点，然后做出一个近几个月以来的这个新低，这是比较长的一个看法。但是比较短的看法就是，本周里面我认为国债会在周初先迎来一波反弹之后，然后在后半周，就是周的后半部分，进行一个下行。那么讲完国债之后呢，咱们就来谈一谈股指吧。股指这一边，我认为接下来这一周，像我刚刚在苹果上面，和这个飞龙上面说了这么多一样，我认为接下来这一周会是一个非常非常高风险的一周。我不认为这个，上一周的话，我们是这么说的，上一周在股指上面，我说，我们 pull back 不是回来到这个位置吗？这个54321，然后我们 pull back 回来到这个位置，对不对？然后这边 pull back 到回来到这个位置，那么现在上一周谈的是往上走，往上走完了之后，到了这个161.8之后，我们现在开始 pull back，OK，、okay? 这个 pull back 非常非常的浅，咱们先把这一些 level 去掉，然后从这个低点开始，对不对？咱们往上做一个回撤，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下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 gap 在这一边，非常非常大的一个 gap， 对不对？我虽然不认为本周标普会回来补这个缺口，因为毕竟苹果对于 NASDAQ 的意义比对于标普的意义来说更重大，所以说我认为即使说苹果或许能够把整个 NASDAQ 拉下来，它也不一定能把 S&P 拉下来。本周我会看 S&P 这边会有个 correction， 这个 correction 的话应该是pattern 方面的话，我会想就是星期一星期二到这个下一周会收跌， OK， 点位的话，我目前的话我先看这个2444到这个2435的这个位置，因为我觉得从这一边这个位置，就我们周五的这个收盘价到这个位置的话是 1.73% 的这个跌幅，并不算很多，但是我不认为苹果能对标普造成这么大的危险，所以说我看它来测试这个缺口的上方之后反弹， OK， 不会去补掉这个缺口，应该也很难回来这个2422这个地方。那如果说本周，如果说我们回来这个2422，打个比方，如果真的到了那个地方的话，这边的话我先把这些 level 去掉，就留下这两个 level。如果说我们真的到了这个2422这个地方的话，我觉得这里是个 buy point， 这个地方我觉得是应该是要去抢一个反弹的。先无论它后市怎么走吧，如果说它这样子一路下来到这个地方，然后反弹的话，这一路下来到这个地方的话，我觉得我们要抢这个反弹。buy first, ask questions later， 好不好？那么这是本周的这个标普，然后纳指方面的话，我也跟大家说得很清楚了，一切都看苹果，苹果之后的财报不好，咱们就缺口见 ，OK， 缺口见。如果苹果之后的这个财报向好的话，那么，我们继续往上去测试这样的一个高点，应该来说并不是非常的困难，好不好？所以说，如果是要我挑的话，就是让我瞎蒙一个，就是不要管苹果的财报，也不要管这个，非农的话，我本周我会看跌，我会认为星期一纳指这一边可能会有一个很小很小的 bounce， 然后我们开始往下走，走目标就是回来补掉这个缺口。当然补掉这个缺口之后，我觉得这边跟这个 S&P 一样，这个缺口是应该买的，这是应该我们进去做 entry， 在这边卖 put spread 也好，在这边做什么别的策略都好，但是这个缺口我觉得是应该抢反弹。Alright， 好了，那么本周的这个周末研报，那么咱们就先讲到这边就结束吧。那么记住，下一周风险事件，重大的风险事件两件，
其实下周的话还有其他很多的财报，什么 Tesla 等等这些东西，但是 Tesla 的财报对整个市场能够起到的影响微乎其微，甚至是说 Tesla 这个市值可以说是在苹果这些面前基本上可以说是忽略不计，好不好？所以说做财报方面，当然财报交易就是可以是很激动人心，也当然不应该去重仓在那些交易上面，大家要看一下自己的这些长期持仓的这些头寸有没有风险，到底有多大的风险，对不对？如何使用刚刚我们介绍过的这个 QQQ 的策略来进行对冲，我觉得这是大家在这个周末需要想清楚的问题。好了，那么祝大家在下周的交易里面好运，这里是 PPT 金融 Michael， 那么咱们今天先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可以发邮件到我的邮箱 michael@frenzyoptions.com， 或者是说浏览我们的网站 www.pptfinance.com， 然后进行留言都可以。好，那么就这样子吧，祝大家下周交易好运。